機械人速遞第57個賽日，3月26號，沙田野馬最新嘅飛數移動，接飛時間1745，開跑時間1845。上戰嘅飛數入圍成績，重飛提供5匹，入圍0；落飛提供16，入圍8；回飛提供8，入圍5。重飛非佔比嘅馬匹，第3場3號健測精英，全飛拉動6.1，力度5；第4場7號快馬加鞭，拉動4.07，力度2；第5場8號御有進區5.91，力度2；第6場9號清遠之星5.36，力度5；第8場10號天闖4.22，力度2；第9場10號黃龍飛將4.86，力度3。落飛非佔比嘅馬匹，第1場2號大利好運，全飛拉動1.16，力度3；7號豐盛多彩0.63，力度2；12號星雲浩騰0.04，力度1；第2場9號標之多多2.6，力度4；11號型到爆0.79，力度3；第3場5號超加加0.66，力度2；第4場4號連心星1.37，力度4；10號南區旺2.86，力度5；第5場4號手錶之星1.64，力度3；第6場6號爆熱0.57，力度2；第7場1號花果猴王1.19，力度4；6號星火燎原1.59，力度4；第9場1號星龍區1.23，力度4。回飛非佔比嘅馬匹，第4場2號火神神樂，全飛拉動負4.16，力度2；第5場3號贏得自然1.56，力度1；第6場3號天時明區1.46，力度1；第7場11號超越明區1.79，力度1；第8場11號天威6.25，力度3； 13號新意馬3.84，力度2； 14號聖意2.63，力度1；第9場5號蒸蒸日上2.41，力度1； 6號假面騎士7.99，力度4。冷馬系列突擊馬，第1場14號喜悅一生，非佔比7.75，全飛拉動負2.08；第2場6號星運王爵，佔比8.58，拉動2.74； 8號旋風飛揚，佔比6.24，拉動負0.91；第4場5號年年勝利，佔比7.34，拉動負0.44；第7場7號日日獎，佔比6.67，拉動0.51；第8場12號艾利奧，佔比6.63，拉動1.17；第9場10號黃龍飛將，佔比7.52，拉動4.86。麻煩大家幫忙按訂閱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有新片呢就會馬上通知你㗎喇，咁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啦，唔該晒。